那在 Lexus Malaysia 的 Lexus LBX Media Drive 的时候，他们同时带来了这个 RZ， 就让我们能够开回去 KL。那说起来也有一点特别的是啊，我开过 Toyota 的 Hybrid System， 1.5 Liter 的 Hybrid， 2.0 Liter 的 Hybrid， 我甚至也开过这个 FCEV Fuel Cell Electric Vehicle Toyota Mirai。所以我开过了 Toyota 的 HEV， 我开过了 Toyota 的 FCEV， 这是我第一次开他们集团底下的 BEV Battery Electric Vehicle。因为 BZ4X 我之前没有开过， Subaru 的 Solterra 我也没有开过，所以这个 Lexus RZ450E 就是我第一次开 Toyota 集团底下的电动车。当然 Toyota 集团底下也没有太多电动车啦，其实基本上就是1-2款的选择而已。加速，那就跟所有的电动车一样，它的这个扭力是非常来得非常及时，因为它不需要透过传统的变速箱去燃烧，去转换能量等等，它就直接到轮轴上。所以跟以往的 Toyota 集团的车子，可能它的8速变速箱或者它的 CVT 有时候声音会比较大，节奏没有这么快，会有很大的不同。所以基本上我之前已经一直讲说，电动车会磨平掉车子的个体差异。从前你说这个德国车、欧洲车、韩国车，你知道吗？可能在悬挂设定、在动力传输上会有很大的不同。那来到电动车呢，其实就基本上就缩小了每个车厂之间的差别。当然 Lexus being a Lexus， 不管在燃油的世界还是在 BEV 的世界， Lexus 都会比其他的对手还要来得舒服。因为它的这个轴距是2850个 mm， 跟 Lexus RX 是一样的轴距，只是车身短了80多个 mm， 主要短在车头啦，因为它车头不用再装一个4气缸引擎。So downshift 不是 downshift， 这个是 decelerate， 有3个 level 就可以增加 regen 的功能，所以它的 total output 是313个horsepower， 然后0到100是5点多秒，极速170 km/h。所以价位上 Lexus Malaysia 的定价是429,888块 ，CBU from Japan， 但因为它是电动车，所以就豁免掉 excise duty 和 import duty。然后这个 Lexus RX350是从468,000起。也就是说，这个车子呢，在跟 RX 非常相近的形状之下，它的价钱是便宜了4万多块。Of course， 你问我觉得它还可以再更便宜啦，只是因为毕竟对于 Lexus Malaysia， 对于 Lexus Global 也好，甚至对于Toyota集团也好，这个车子并不是要追求销量，它更多时候是一种实验性，一种测试市场的反应，然后再去拿一些 data， 然后再去研发下一代的产品。因为像它的电池是 71.4 kWh， 然后续航里程是 out to 440公里，150 kW DC， 11 kW 的 AC， 所以这些数据都并不是说特别的 outstanding 还是怎样，70多 kW 可以走400多，我觉得是 OK 的。我们今天讲到RX， 你就会想到 X5， 你就会想到 GLE。当我们讲到 RZ， 你就会自然想到价位相近的这些对手，而且价钱也是啦。你看400多钱，也大概就是 iX、GLE、EQE， 不是 GLE，sorry，EQE、QX e-tron 等等，他们都是在卖这个价钱啦。那毫无疑问呢，对于 Lexus Malaysia 来讲，他们主要的销量肯定还是来自于 LBX、NX 跟 RX。所以这个 RZ 它存在的这个地位，它的象征意义，它的怎么讲？它的 marketing purpose 大于它的实际销量的意义啦。那就我刚才从这个 Janda Bay 开到现在，我觉得这一台车子160 brake， 它的重量是2120多公斤起。但是我这样价来讲，我不觉得这个重量它会重到像那种什么 EQE、EQS 同价位的对手，他们可能都用 air suspension 空气悬挂，所以空气悬挂录下去，电池再大一点，就会比它重多一个200-300公斤。所以你讲电动的 SUV 真的要重起来，可以重到2.5吨、2.6吨、2.7吨、2.8吨我都开过了。所以这个重量我觉得倒还容易去 handle 它。然后驾驶模式的话，我们就看一下它的 driving mode 有。在哪里这边 driving mode 在荧幕里面去 ，OK sport mode，OK go。那它有这个 active sound control 所以我现在 off 掉这个 active sound control， 我加速，我开，
所以你可以调整 High、Medium、Low 或者整个 Off 掉。这个东西在 BMW 叫 Iconic Sound Electric， 在 Mercedes-Benz 叫 Sound Experience， 在 Lexus 就叫 Active Sound Control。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习惯，但你不能够像 BMW 这样子根据不同的 mode， 我是什么 Relax Mode 啊，我是什么宽灯 Mode， 我是什么 Aggressive Mode 去调整那个声音，所以声音是一样的，只是声量大小这样子而已。就像国外很多媒体试驾 RZ 的评价，就是它太过 generic，which is 太过普通，太过 normal，太过没有个性化的东西去突出它自己啦。就像我讲的，因为 EV 它没有引擎、变速箱这两个东西去创造出它的 characteristic，它的个性必须要透过这些跟 powertrain 没有关系的东西，像是它的 mode、driving mode。driving experience， 或者是它的这个声音 fake sounds 这些声音去让你觉得 OK， 我现在加一个奥迪的 EV， 我现在加一个 BMW 的 EV， 我现在加一个 Mercedes 的 EV， 那我现在加这一个 Lexus 的 EV， what's the difference？ 那在燃油车上面我们可以看到Lexus 一直以来都不纯粹的追求 power 动力就是它的 power， 它的 Newton meter horsepower， 而更多的是它追求的是 efficiency。它追求的是一种节能，一种效率，然后一种相对舒服。所以人家的 suspension 可能很硬很挑，可是 Lexus 一直坚持的就是很 smooth 的一种驾驶体验，一种乘坐体验。那以这台车子我开到现在，我觉得它确实是比较安静，因为它这边是用了 acoustic glass laminated 双层的玻璃我看了这边都是双层玻璃，所以这个窗外的风切声是比较少的。比较少不是没有是比较少而已。然后路面的声音，还是会听到啦。不过我觉得这个胎噪声就处于中上，并不是说太过明显这样子。轮胎尺寸是235/50R20，因为它只有一个 spec RZ4501，所以你也没有得说去怎么讲买低配轮圈小一点这样子，所以20寸的轮胎驾的时候 cornering、steering everything， 我觉得这是一台你可以考虑的车。因为我上一辆坐的车是 Lexus LBX， 这个是 Lexus RZ， 所以两台车子的后排可以说是一个天一个地这样子啦。所以肯定的，这辆车子就跟 Lexus RX 一样，它非常的宽，非常的大辆。只是说因为电池平铺在车子的底部，所以这个脚的地方踩到有一点不自然啦。它不是小，它不是窄，它是不自然。你看加速，4轮驱动，双马达。OK， 我上一次做到这么有力、这么有贴背感、这么有爆发力的 Lexus 是 Lexus LC500，which is 那个是 5.0 litre V8 naturally aspirated， 才可以让我 feel 到哇 Lexus 是这么有力的。除此之外，你说其他的 Lexus， 比如说 2.4 litre turbo 的 Lexus， 或者 2.4 litre hybrid， 2.5 litre dynamic force， 2.0 litre dynamic force， 就在同样的价位，你去买 Mercedes-BMW， 随便一个 2.0 litre turbo 都能够打爆它。所以在这个车子上面我觉得其实你看美国、你看欧洲、你看日本都好，Toyota Group 包括 Lexus， 他们最强的地方并不是在于它的 engine 跟它的 gearbox， 我指的是 performance 方面，它更强的地方就是在于它的 hybrid 系统，它的 series parallel 也好 ，power split 也好。因为只有这个地方是他们赢过这些 Continental brand 这些欧洲品牌的。所以你会发现到其实在这么多年以来，我们就动力传输来讲，Toyota集团它最强的地方是在于它的 electrify， 它的电动方面，而不是在于单纯的 combustion engine 上面。所以你可以用另外一个模式来思考这个 Lexus RZ， 就是它放大了 LX， 它放大了 RX 500H 的那个电池。因为其实Toyota集团的车子一直以来都有在用 EV mode， 只是当然它不是那种怎么讲 PHEV mode 是 for European market， 但是怎么讲，他们对电池的操控、对电池的调教、对电池的 software tuning 等等是不陌生的。OK， 当然他们没有卖这么多电动车，他们目前还放慢这个电动车的步伐，或者说甚至有一点 against 这个 EV trend。并不代表说他们在 EV 方面是没有经验、没有东西的啦 ，OK？ 所以就这个方面你这样来理解，我觉得 Lexus RZ 还蛮容易理解的。基本上它就是一个把这个 Lexus RX 500H 的500拿掉，就把那个 Hash 变成是
BEV 电池放大71个 kWh， 所以就乘坐来讲，我觉得它是会比这个，它不会比对手们舒服太多，只是说它有力，但是因为它不是很像 Tesla 这样子标配 Single Pedal Mode， 所以其实它的这个 Regen 车子在回电的时候，它并不会让乘客感觉到晕车的感觉，说法到现在不会了。即便它刚才很怎么讲，很猛烈的加速，我会 feel 到推背感、贴背感，但是我并不会觉得很晕那种感觉，因为你讲重也不是很重，所以怎么讲，它还是一个 Lexus， 它还是一个你叫电动版的 RZ 会比较好理解啦。所以 Lexus Malaysia 定在429,000，然后我们再看整个全球战略来讲，我相信这个车子的确是给我们一个甜品。我们可以期待说，他们并不会落后于传统的这种，不会讲传统，他们并不会落后于主流的电动车品牌啦 ，right？ 所以大致上就是这样子。有什么我们在留言区补充，在留言区发问跟讨论。And see you in my next video. 3, 2, 1 cut.